晚上约了几个儿时的小伙伴来家里聚会，这种天气当然吃烤肉啦。调料比较多，但是味道是真的好。均匀的抹在五花肉上，腌制20分钟。来做美点葱丝和蒜片，五花肉下锅滋啦的瞬间也太治愈了。家里囤的时光美酒一起整上，就8度，聚会的时候喝刚刚好。里面纯纯的青梅汁，喝起来酸酸甜甜，特解腻。清爽的口感搭配今天的烤肉，简直一绝。吃着烤肉，喝着美酒，聊着儿时的过往，这一杯我们敬时光。